赛罗、泽塔，外星飞船入侵地球，需要你们师徒俩马上去进行紧急营救。没问题，我们马上就去。师傅，我们还得去修复虫洞，防止外星飞船再次入侵。你说的对，我们赶紧去吧。好了，任务顺利完成了，我们回去吧。感谢赛罗、泽塔再次拯救了地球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内容，再见。爸爸，刚刚新闻里播了你和泽塔夫妇拯救地球的新闻，你真是太帅了。哈哈，谢谢你的夸奖。不用谢。小小赛，你都看了1个小时电视了，快去干点别的事，让眼睛休息一下。好吧。小小赛，你怎么可以躺着看书呢？快起来去干点别的，不然眼睛会坏掉的。好吧。妈妈真是唠叨，我的眼睛好着呢，才不会近视。我还是悄悄玩一会游戏吧。第二天，妈妈，怎么了，宝贝？我眼睛看不清了，妈妈怎么办呀？别着急，我马上带你去看医生。经过检查，小小赛平时用眼过度，已经形成了假性近视，再不注意就真的近视了。那怎么办呀？夫妇，我不想近视。那你就得少看电视和手机，注意看书的姿势，回去后记得滴眼药水。我知道了，夫妇。趁现在没人，我把棒棒糖放在这里，等哪个小朋友吃了，就会变成和我一样的黑暗奥特曼了。哇，这里有一根西瓜棒棒糖，看起来非常好吃，我要把它带回家吃掉。妈妈，这个西瓜棒棒糖看起来非常好吃，我想和你一起分享。小小赛，这是哪来的棒棒糖呀？我在路边的秋千上捡到的。哎呀，路边捡的东西怎么能吃？说不定会有毒，快点扔掉。好吧。第二天，妈妈，你快来呀！怎么了，宝贝？这个垃圾桶里的东西都变黑了。哎呀，看来昨天的棒棒糖真的有毒，还好你没有吃，不然你就中毒了。真是太可怕了。是啊，所以以后千万别再乱捡路边的东西了，更加不能捡来吃，知道了吗？我知道了，妈妈。小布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妈妈给我买的汪汪队玩具，看起来非常好玩。放学后，妈妈，你能给我买一个汪汪队玩具吗？可以呀，我们吃过晚饭就去买。真是太好了，谢谢妈妈。第二天，哇，小小太，你的机器人还会跳舞，好棒呀！放学后，妈妈，你能给我买一个会跳舞的机器人吗？昨天刚买了这个汪汪队玩具，今天你又要买机器人，哪能天天买新玩具？汪汪队玩具小布也买了，小小太买了跳舞机器人，所以我也想要。小小菜看到别人有什么，你就也要买，这是攀比心理，是非常不对的。爸爸妈妈赚钱非常辛苦，你应该学会节约用钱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今天的电影真是太好看了。哈哈，你喜欢就好，走，进屋吧。妈妈，怎么那么臭？是什么味道啊？不好，好像有什么烧起来了。走，我们快去1楼花园打消防电话求救。喂，你好，这里是消防局。你好，我家着火了，需要救火，地址是 X 小区5栋10的1。家里有人吗？没有。好的，别担心，我们马上就到。
你们出门的时候忘记关火了，还好，虽然味道大，火势不大，我用湿毛巾扑灭了。哎呀，是我忘了关火。早知道火不大，我们就自己扑灭了。小朋友，在不知道具体情况的时候，逃到安全的地方打119求救才是正确的做法。我知道了，夫妇。谢谢你，但有你，世界多美丽。宝贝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一直唉声叹气的？老师让我后天上台唱这首歌，可是我怎么都唱不好。宝贝，别灰心，好好练习，妈妈相信你一定能唱好的。真的吗？那我一定好好练。谢谢你，宝贝，很晚了，你已经练了一天了，明天早点起来再练吧。好的，妈妈。第二天，咦，小赛呢？谢谢你，宝贝，这么早就起来练了呀，你真棒。我去做早餐，待会儿你别忘了下来吃早餐哦。好的，妈妈。演出这天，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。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世界更美丽。我要谢谢你，因为有你，爱常在心底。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把幸福传递。谢谢大家。宝贝，你刚刚唱的真是太棒了，这都是你努力的结果，妈妈为你感到骄傲。谢谢妈妈。哇，爸爸，你真是太帅了，我真是太崇拜你了。哈哈，谢谢你的夸奖，小赛。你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要弄坏玩偶，还把积木踢倒？妈妈，我在假装像爸爸一样打怪兽。爸爸打怪兽是为了维护正义与和平，而你这是错误的暴力行为。力量要用在正确的地方，而不是做这种毫无意义的破坏。对不起，妈妈，我知道错了。没关系，知错能改还是好孩子。我们来把这里收拾好吧。好的，妈妈。妈妈，我收拾好了。这就对了。哥哥，我有点害怕。别害怕，相信自己，你一定可以的。快滑过来吧。真是太好了，我终于学会滑滑板了。弟弟，你真棒。不好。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哥哥。他好像晕过去了，我们得赶紧叫救护车。哥哥，太好了，哥哥，你终于醒了。我怎么躺在这里？你为了给弟弟挡球晕过去了，还好检查后医生说没什么事，回家等你醒来就好了。对不起，是我不小心把球踢过来的。没关系，你也不是故意的。哥哥，谢谢你为我挡球。没关系，这是我身为哥哥应该做的，你没受伤就好。小赛，你真是一个称职的哥哥。